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鱼，双击加关注，找我不迷路。今天呢，我们来给一个江苏的大哥来维修2块这个电池包，也不能说算维修2块，主要的原因呢，也是因为这个大哥买的这个在某些地方买的这个电池非常的便宜，实际呢他只修这一块啊，像这一块呢准备就是弃修了，不打算维修了。那为什么要去拆开跟大家分享呢？主要的是因为啊，看一看内部都是用的哪些电芯，为什么用不久、用不长，它就出现一个损坏、不耐用。这样呢，以后大家在遇到这种情况呢，也能知道自己这个电池具体是什么情况导致的啊。那这一块呢，就是因为不耐用，后期充满电呢，一用就停机啊，然后再拆下来再装上，它又可以转了。像这种呢，第一可能是这个内部电芯质量比较差，第二呢，有可能是这个主板功率比较小，都是有可能的。下面呢，我们就来拆开看一看啊。看一看这种非常廉价的一个电池包内部都是什么做工，用的什么电芯啊？这种非常廉价的这个电池呢，拿在手里给人第一种感觉呢就是比较轻啊。大家来看一下，这个呢就是它的一个做工，是不是？质量好的呢，它这个主板啊是在这一块的啊，不是在这一块的。你看它这个电池呢，大家也能看得到。我们找一个东西敲击一下啊。有这个生活常识的呢，一听到这个声音啊，就知道这个电池非常差。那为什么它这个电池不经用、不耐用的原因呢？大家应该也知道了，是没有任何标识标注的。这种电池呢，就属于一次性的，刚买过来可能还行，用几天呢，可能就不行、不耐用了。然后呢，大家再看一下这边的一个连线，也是比较粗糙的，并不是说它这个焊接的粗糙，就是能在这个底部装主板呢，它装在了这边。其实装在这边呢，如果使用的话，也影响也不是很大。唯一的呢，就是这个电芯啊，质量比较差。这边呢也没有做任何绝缘措施啊，这就是这个廉价电池的最大特点啊。第一不耐用，第二呢做工一般，唯一最大的优点呢就是价格便宜，是不是？由于这个大哥呢把这个电池啊已经准备弃修了，所以说呢我们就再把它装回，只是给大家展示一下它内部的用料结构啥的。它这一个呢是一个25伏的一个电池包。然后呢，这个我们就给它放在一边，然后我们来看这一块啊，这一块呢拿在手里啊也是轻飘飘的。好的，大家来看一下几颗螺丝呢，我们就把它拆掉了。首先映入眼帘的呢，就是这边功率管只有1颗，这样如果再加上电池质量又比较差的话，在使用过程中肯定会停机。你看这种电池呢也是质量比较差的，拿在手里也是轻飘飘的。然后呢，我们也来敲击一下，大家来感受一下，是不是？像这种问题呢，第一是电池的质量容量比较小导致的，再加上呢质量也比较差，还有一个呢就是负荷大的时候会停转，跟它这边的功率管也是有关的。因为大家都知道，功率管越多呢，它的输出功率越大；越少呢，它的输出功率就越小。下面呢，我们就来着手的把这一块给它进行一个修复啊。所以说呢，大家买这个东西啊，千万不要一味的只看价格，一定要看质量。不然，如果我们长期大量的使用这个电动工具的时候，像这种根本应对不了。当然了，如果是家用偶尔用一下呢，还可以。但是，跟一个好的电芯啊、好的产品质量对比来说呢，它还是不行啊。我先拿这样。主板呢，我们就帮它拆掉了，然后把这边的弹簧拿下来。这呢就是它内部的一个电池了，也是没有任何标识标注的啊。你说像这种电池，它能好用、能耐用吗？根本不太现实啊。下步呢，我们就是要来把这个电池给它装起来。这边呢要把这个主板啊提前给它放好，然后呢拿这个皮筋把它进行一个捆绑。大家如果没皮筋，用胶带也可以啊，这样呢利于我们去焊接操作啊。你如果不捆绑的话呢，它这种支架呀，它跟这一种还不一样，它这个电池啊会倒，然后呢不利于我们后期的操作。你看这样我们把它换好，是不是？下一步呢我们就是要操作的呢，就是把它焊接起来。
好了，它的所有这个裂片呢，我们就帮它连接起来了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把这边尽量给它按压一下。下一步呢，我们要来操作的就是把它焊接起来。这样呢，这个电池啊，我们就帮它重新的制作好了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来测量一下板前与板后的电压，看看这个主板是不是正常。板后电压呢是20.46，板前，这样呢，这个主板就是一个好的。像这种一颗功率管呢，如果我们长期的负荷太大，很有可能呢会导致主板啊过功率，会导致它一个损坏啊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在维修的过程中呢，尽量再找一根这个功率管，帮它再加一颗，因为它这边呢原来是可以装2颗的。负荷的时候超过它这个功率管的功率，这个主板啊后期都是比较烫的，有的呢甚至这个功率管过热，它自己就走这个主板上自己就脱落了，这就是因为这个功率管时间比较长，用的非常的烫。还有的呢就会导致边上的外围这些小元器件损坏啊。这个时候我们能帮它尽量加一颗的呢，就帮它加一颗，这样呢后期用起来让它效果会更好一点。我们呢来走这个废旧的主板上拆解一颗。好，这样我们就拆解了。这个时候呢，来给它焊接在这里。这样呢，是不是它这个主板后期损坏的几率就比较小，后期功率就比较大了啊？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再来给它进行一个放电啊，看看它输出还正不正常。然后放电，是不是？它的这个输出也是一个正常的。大家有没有发现，我们加上这个功率管，它这个放电电流呢，它有所提高。最开始呢是最高是8安时，你看这个时候将近9安时的一个峰值。所以说呢，加这个功率管对它的这个功率输出啊，它是有很大帮助的。这个时候如果我们用的一些设备负荷比较大，它就不会导致这个主板损坏，从而呢影响我们后期使用了。下一步呢，依然要做的呢就是来给它进行一个充电测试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找出这个充电器来给它充电，试一下。大家看一下，充电呢也是没有任何问题的。这样呢，这个电池啊，后期它的战力才满满啊，使用效果才会更好。你看，是不是？充电呢也是没有任何问题。这边由于时间用久了，可能插上它这个效果有时候接触不良啊。尤其像大家遇到这种情况，比如说这个插头用到一定时间接触不良，我们插上之后呢，有的它不充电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要转动一下啊。这样去转动它一下，它就可以正常的充电了。你看，就是由于它这个接口啊不一样，有的它这个中间的正极这里呢就比较粗，像它这个呢就比较细，所以说呢我们这个孔呢又比较粗，它就会有点接触不良的这种感觉，也是没有任何问题的。这样呢它这个电池啊才算完全的修复啊。核心的位置涂上一点胶，让它防尘防水啊。尤其像这边核心，尤其像主板这边的一些小元器件非常多，如果时间久了飞尘啊、油泥，进一滴水都会导致它后期主板不能正常工作。它这个主要的不工作还好，主要的就是怕它这个元器件短路，它会导致一个电池啊电量降低，从而呢导致这个电池的电压不一致，有的高有的低。主要的呢，像这种元器件它短路了，有的会发热啊。那这个热是哪里来的呢？就是这个电池不断的给它供电。那这个时候我们在想用的时候呢，是不是这个电池因为这个主板上的元器件损坏，发热量高，把这个电池的电就给它换完了啊？
这样呢，你后期使用它肯定也是充不上电，也不放电了。只有这样呢，后期它这个问题啊才能大大的解决。你看我们这个跟它原厂的对比一下，大家感觉怎么样？是不是？既然它充放电都已经是正常的，下一步我们要做的就是来给它把绝缘边上给它贴上一点绝缘纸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再把它装入这个壳体，弹簧呢把它扣上，然后扭上螺丝。这武器呢不仅更耐用，而且呢效果也比它原装的要好上很多。你看这边写的非常夸张，前端科技鹏力动力。前端科技就是这种电池嘛，这就是前端的科技嘛，是不是？看到这里啊，有时候都感觉挺可笑的。行，这样的一块电池啊，我们就成功的给它进行了一个修复。大家如果手里也有此种电池的话，出现这种情况，有这个动手能力的话呢，也可以尝试帮它进行一个维修啊。同时呢，也非常感谢这个大哥的支持跟信任。行，今天这期视频呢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关注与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